冬季用消毒水消毒会导致猪舍潮湿，那就用烟熏王，不但消毒杀菌、消除氨气，还会减少呼吸道问题。360度无死角可以带去消毒，下方小黄车可下单。秋冬季节，小猪黄白粒会越来越多。把过奶脂粒康加在母猪料里，改善母猪奶水奶质，让小猪肠道更健康。从出生到中期再到断奶，每窝都没有黄白粒。等我熬过这一段狼狈，一个人尝尽孤独的滋味，我会笑着与这个世界和。在料理加上钙磷28补，可以给猪补充足量的钙磷等微量元素，能促进骨生长、拉大骨架，同时也让猪更健康。从小让猪保持好的健康度，才能让猪长势好。